我必须感谢你，揭露藏在我宫廷中的腐败，他们没有一个人有资格接受晋升。你们无法阻止帝国的晋升。
指引你命运的丝线还真是纤细，轻易就砍了。切出来的伤口却比最锋利的刀刃还深。就快要结束了。老实说，你的野心非常罕见。然而，尽管你背叛亲生母亲，还是落到了这样的下场。你答应过。没有，但我还是给予你一切。你只不过是没有资格。不准你可怜我。我没有，你只是达成目的的工具，没有必要让你一直活下去。原本希望你可以再撑久一点，现在你学到了虚无真正的教训，唯有强者才能生存。终于啊，这场灾难结束了。接受黑暗的秘密，暂时不能公开我们结盟的真相，但我们感谢你所做的一切。虽然女王的阴谋已经结束，但我担心某种更糟糕的东西潜伏在暗影之中，只有时间能够揭晓，我们是阻止了这一股隐藏势力，还是被玩弄在掌心之间。交错在一起，记得回来找。太好了，我正好感到无聊。当，我一直在等着你，记得再来找我。